下雨天吃小煎肉得劲儿啊！小雨淅沥沥的下呀。喊啥呀？二哥，拿牛肉回来的。你要陪我去看车去，这要有合适的都整回来了。你说我开小车，再说我拉着你吃牛肉多得呀。这下雨天还有个遮风挡雨的。你有钱呐？你看净说那废话，有钱还用你陪我去啊？那我去不也没有吗？我们也没有吗？你这又吵吵买车，又买牛肉的，啥意思？啥意思？你咱俩都是别，咱俩你说个儿就行，怎么了？你说咱俩没有钱，不还得养这三哥吗？你不还得给三哥哄好了吗？跟我没多大关系，你个个要买，我有面包，啥你都帮上，你不多余。我屌三哥耶！消蒙了，走，三哥。哎呀，柚子好，加油！告诉你，一会儿你少吃点。这干啥呢？四仰八叉的。啊，三哥，哎呀妈，这咋这点还睡呢？谁到了？哎呀妈，几点？哎呀妈，11点钟。早上呢4点我就起来了，这不下大雨了，我上到地放水。昨晚大雷哐哐打，没咋睡着啊呀。我这一宿啊都没睡好，做一宿梦啊，就搁那道上啊开一轿车拉我姥爷，哎呀妈，拉一宿，那叫红色车老别，你别说了，拉你姥爷，你可你干啥？你吓人呢？你干啥去？哎呦妈，你都吓惊了，你都给我。哎我，这怎么还吓你这梦做的吓人了。你姥爷这一晃挺多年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又想起这事儿，你咋不看车去呢？上干里？你俩也不陪我去，我自个儿看啥呀？去也没有用啊！你说你非得张罗买它干啥？那好几万块钱说拿就拿出来了。现在秋黄不接触，那你买那玩意儿，你去买它干啥呀？真稀罕呢！行，我那有小白车扔那会儿扔，我不咋开，你开呗，溜个玩去呗，加油就行。你说我开你那车吧，我还给你攀那个刮了蹭了。你要是搁我的吧，我跟人的吧，我改我自在，我走大道，我刷我就是龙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可别想那事儿了。你要是准备想买呀，先寻思寻思得了，先看看，等到秋卖完粮之后穿上也就够了。别研究这个那现在个的。眼前的你还得好好挣钱。对，人家那眼巴前儿吧，三哥是这牛肉，你看看给人。看牛肉了，你把油给我放俩子。谁买的？你买的啊？那不我买的可不。哎，挺硬气的，又不能这么硬气啊！那你啥话呀？我啥事儿不硬气啊？哎呀，那今天我这一觉醒来呀，来惊喜了。那可不，跟你沾老光了一天。你看你这话说的，啊，咱哥们儿就是吃吃喝喝。我告诉你，小铃铛啊，一会儿你少吃点啊，你自己有点深沉，你知道什么事儿啊？行，知道。外头下大风了。大咋不下呢？哎呀，我倒车梗子都开个口，把水往上放。整呗，整呗。行，是。儿搁哪呢？这不就搁那小半架里边找找。三哥，这点牛肉啊，可不是白吃的，那是有求于你。啥事儿啊？买车嘛，拦不住了。哎呀妈呀！我说牛肉不能白吃，那你拦不住咋整？不行借他点儿吧，让他实现愿望吧。要他太磨人了，太磨叨了。主要那玩意儿也太贵了，完了好几万。哎，你咋整啊？后来他天天做梦，给他姥爷都整来了。太吓人了，谁到了？哎我的天！我看看吧，看看咋整吧。啊，杵一大把肉啊，给它腌上。这玩意儿可够吃了。圆葱、香菜，对里头。鸡精来点儿，少点咸盐啊。对里头。料酒，对里头。给他点儿，蚝油来他点儿，生抽、酱油，来个公鸡蛋的清，烧烤料放一点儿，拉面的来点儿，抓拌均匀。这肉不错呀，都带雪花呢。玲玲给我倒点色拉油。好嘞。干，再来点。好没？再倒点。好嘞，啊，就让西屋取那烤盘，行，煎盘拿来，把设备都上去。圆的那个哈，三哥。对，圆那小铁盘。
这雨啊，连天下了，来点生菜叶，挺嫩，老嫩了。装盘喽。这我自个儿我能搂一盘上啊。嗯，一盘能够吗？主要是，小万儿，今儿买牛肉，我再给你整点啊。那盖丽也没去上，整点呗。来吧，我去我家。搁西湖外屋地呢。煎牛肉，起锅烧油，吃喝不愁。放肉了啊！别理他。扒拉扒拉。哎，这叫声，哎，真好。啊，马上就好。来，开吃，开灶喽！给我整点烧烤肉。好。哇，今天我猜这个肉能香，好香啊！因为啥呢？小万买的。那我告诉你，少吃点啊。你看，说对了，得劲，中了。来个，拿点菜吃。这大油片呐，来吧，整整一口。哎呀，太满足了。啊，下肉了啊！这一盘子水里了。你买肉，你查好哪盘都吃了没？行啊，一点没留啊。哎呦，哎呦我嫩着啊，生哥。我的嫩的黑爽。真嘚儿啊，下雨天吃小鲜肉，得劲儿啊！来吧，多搞点，昌哥。多点这盘多不下呀？整我呢？整一口啊！来，我这个扒拉扒拉，这糊了。拿点。我单点配菜，来点大虾啊！那还有啥说的了？好，开吃。好喽。这大虾仁老香了。啊，送大汤。得劲啊！来，生哥，整吧。哎，来点金针菇，肥牛金针菇是吧？来，小万，来。小万，我问一下子，那车非买不可呀？必须买上来。你要必须买吧，你过两天上赶里帮着存折拿着，给你骑点。三哥，啥也别说了。别了，三哥都表态，你呢？我少拿点儿。妥了，来车了了。小样儿，不买咋整啊？你天天做梦都梦到了。得劲，鱼。